我顶边捌甲恁讲过，史上明显的因果，伫我的身躯发生的一个因果，足明显的安尼。人吼，我迄个当迄个热天时的时阵，迄南蒙蚵啊，南蒙蚵所有南蒙蚵拢掠龟嘛，海龟。我带去买足济海龟。迄个时阵我伫城隍爷庙哦，台北武昌街，各位重庆南路正，我拢做这收的钱，拢去买海龟，安尼买海龟，买，啊，都去咱的石门啦，淡水石门遐去放生安尼。迄龟吼，足有灵性的，我甲归完了，要甲送神拢回头，每一只龟拢头壳拢射过安尼。看我呢，哎呀，真感动，真感动啊！欢喜吼，互恁安尼解脱吼，互恁得到自由就对，吼，咱真欢喜。结果一段时间呢，拢无掠着龟啊，遐渔船呢，拢无掠着龟，这钱呢，都要放生海龟的钱，放伫遐嘛，就你也袂使其他用途，拢唔敢，结果就放伫遐，放。哎呀，我想讲，共放了伤久，安尼吼，众生无得到自由，吼，伊的生活袂当解脱，安尼真歹势，真歹势。我就自这的钱呢，赶紧，因为无龟通买啊，我就去买鸟啊啦，我全部拢去甲买鸟啊，鸟啊买好了就放啊，嘛是放生到，对不对？哦，嘛是放生啊，咱就真欢喜安尼。结果。安尼过差不多3、4天，我伫困的时阵，师父在睡觉，困。结果吼，我坐一只船啊呢，伫大海内底安尼，头前吼西方三圣了，阿弥陀佛、观音菩萨、世尊菩萨，晃就现身啊，有够庄严的啦！啊，我满心的欢喜，讲我绝对要对付做行的啦。你看，迄个时阵我都足有信心的。啊，船啊就过哦，直过，啊，你直要来靠近辅助的身躯边安尼。啊，要靠的时阵，突然间啦，啊，我个身躯个穿迄落啊呢，加西呢，会奇怪啊！我穿加西，各位吼，安尼，出家衫穿个足庄严的，啊，伫船啊顶安尼过，啊，结果突然间要接近啊，要到的时阵。海龟啊，海龟规个头壳吼，拢伸出来了，伸出来，伸出来，甲我家西夹着啊咧！我讲你安怎会夹我家西呢？哈！啊，我要来去救佛祖，啊，你甲我阻界，安都唔好啊！哈，唔好，你袂使甲我扭掉，袂使安尼。好，但是伊无甲你讲话啊，就甲你安尼夹着安尼。夹着就对啊！我早一声吼，要过袂行呢，拼命出力就对啦，直过袂叮当，啊袂叮当，喂无法度啊！啊结果伊就愈带愈暗啊！哦，我一只船啊，伫要变过只，迄只船啊，伫要变过，哇，真危险的当中就对。这个时阵突然间，满天的鸟啊呢，哇出现，甲我家西夹着安尼。叼住就夹着吼，安尼咁啊，怎搞扭着安尼，直扑起，啊，怎去救助？嘿，我讲是安怎？我为什么即款的做这种梦呢？是到底是安怎呢？这梦是安怎伫暗示我啥？是叫我做啥呢？我唔知。特别精神的真精神，我想着我放海龟的钱，才讲摕去放鸟啊。所以鸟啊来救我，海龟唔甘愿我，对，你爱，迄是我应该得到的自由啊，应该是属于我的权利啊，伊的对象是阮海龟啊，结果你当摕去放鸟啊，所以这有因果啊，我才知影讲，咱佛教内底讲的因果足厉害啊！袂使颠打，就袂使歪错去啊！个安尼恁听有无？愿以此功德，平等喜一切，强发菩提心，同生安乐国。